是影响了台湾的东半部跟东北地区。所以呢，其实从昨天的入夜开始到今天一早呢，对台湾的这个风雨跟这个雨势呢，都是比较明显的。我们在宜兰呢，一早呢也能感受到这个风势其实都还蛮强劲的，甚至呢早上也有出现间歇式的雨势。我们也看到呢，在乌石港周边的浪高呢是不断的打上堤防，一度最高浪高也有到3、4米左右的程度。而其实呢，在现场呢，我们除了感受到这个风势蛮大之外呢，但是呢，从昨天晚上呢，其实就有评估到了在宜兰的鸳鸯湖呢，最高的单日总雨量呢来到600毫米，而且昨天的晚上这个雨真的还蛮大的，所以有不少民众呢，原本呢都很希望宜兰这边是可以来做停班停课的，但是目前呢，全台呢除了这个花莲、金门、连江是有停班停课之外呢，其他都是正常上班上课的情形。但是呢，目前呢，圆规台风呢，它的暴风圈呢是在巴士海峡附近，是慢慢的往西走，所以呢，预估呢是在今天早上8点半就会解除海上警报了。但是还是要提醒民众不要掉以轻心，因为呢，其实在今天早上呢，还是会有这个风势呢跟不断的豪雨产生，所以呢，提醒民众呢外出还是要携带雨具，并且要留意台风动态。以上现场最新情形，将时间镜头交还棚内。两洞洞，全面封闭。疏导最后一波车辆离开后，远警随即将道路封闭。这里是花莲台八线太鲁阁入口处，担心台风风强雨骤，预警性道路封闭，禁止任何车辆进出。狂风夹杂豪雨来袭，全台各地入夜后明显感受到风雨增强。受到圆规台风外围环流影响，台湾东半部及离岛降下大雨，也有不小风浪。花莲县政府11号下午进行全县7乡镇，总共1900多人预防性撤村外，深夜也宣布12号停止上班上课1天。消息一出，隔壁县市的宜兰和台东民众纷纷涌入县长脸书留言，直呼风雨这么大，真的不放假吗？明明就在隔壁，怎么停班课标准差这么多？因应台风来袭，宜兰龟山岛12号丰岛清水地热也因为连外道路多处边坡坍塌。另外，国内海上航线包含前往绿岛、兰屿、马祖的船班也全部停航，提醒民众做好防台准备，严防坍方落石和溪水暴涨，外出上班上课也要注意安全。